我是蕾蕾，我们今天要玩什么游戏呢？猜蛋游戏，猜猜看哪一颗蛋有放小精灵呢？噔噔，好可爱哦！萌萌的，猜对的人可以拿到什么呢？一盒大大熊盒玩，噔噔，好可爱哟、哦！它长得有这些哦。那我们来开始游戏吧 ，Go！ 好了吗？好了。好，剪刀石头布，剪刀石头布。我赢，我选这个好了。猜，3，啊！哈哈哈哈哈！蕾蕾赢，蕾蕾拿一个。好，那继续。好了。好了，你那是啊，那我输你一个。好，3、2、1。又是你，好，来你选一个。这个。好，继续继续。
是我蛮喜欢的哎。剪刀上场。哦，好可爱哦！酷毙了！哈哈，好可爱。吃冰的玩偶哎，好可爱哦。对啊。红豆王国。他想吃。他爬上来。他忍不住了，哎妈妈妈妈妈。太好吃了，我吃饱了。哎，我也要吃。哦。哎，怎么一口吃完呢？空空啦。对啊。好可爱哦！了他太可爱了，超可爱的，超精致的嗯，下一个，换我开，好期待、哦！我希望抽到的是冰淇淋，哇、哦，蛋糕好可爱，嗯，哇，好可爱，对啊，融化的气息。有个奶油在这边，好可爱，萌萌的，而且是它是，而且它是彩虹蛋糕哎，对啊，超可爱的。那我，我希望我抽到这个，或者是这个，柠檬汁也可以。哪一个？我最想抽到了。果冻，我超想抽到果冻的。我天！我的哇！哇，这盘子粉红色的好可爱哦。对啊，跟你的盘子差不多。嗯，来，转过来，大家看一下，就是这一个。我记得有汤匙在里面了。小姐，你搞笑，好像真的。对啊，好想吃的感觉。对啊，看到这个都肚子饿了。咕嘟咕嘟，别叫了，丢就死了。换妈妈。嗯，我。他毒，他掉下去了，他太兴奋了。对啊，他太兴奋到跌倒了。什么呢？他在做牛还是什么？哇，柠檬！哇，我差点抽到了。柠檬。他在上面游泳吗？他在会游会游。那不然就躺坐在这里。好，换你。你很想抽到的冰淇淋，可爱吧？你看它在上面很可爱。哇！哇！啊，好可爱的照片哦。现在爸爸放这，放这边。好了，开下一盒，别再吃了。等下再吃。这个。好期待。对、啊。彩虹果冻冰，我超想抽那个。哇。哇。好可爱、哦。夏天那么热，就来吃这个。小不要喝了，你把它的熊吃掉了，你把它吃到哪里去了？小不要吃了，搅拌搅拌呢。好，最后一盒，哎，没有，他这边还有一个，我帮你开。没错的。三。好可爱。你看我的。故意摆的叶子在那边。他的头长，他有长树吗？对呀、啊，长叶子。长树。我都好可爱哦，萌萌萌萌。
喜欢哪一只？好难选啊！我最喜欢的是这个，还有这个。我喜欢的是这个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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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多我喜欢的、哦、哇！完蛋了！哎，这里是哪里呀、啊？哎，我的身体怎么缩小了？啊啊啊！该怎么办、啊？不管了，这边有很多好吃的东西，那我先来吃红豆冰。啊、嗯，好好吃、哦！红红红豆味，我就是想要这个味道。红豆都太满足了，这个蛋糕太好吃了，我要继续吃。啊啊啊啊啊啊啊！如果喜欢的话，请帮我们按赞、订阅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你要不要吃东西？好啊，开始吃喽！来，你要吃哪一碗？来，今碗一百块。啊，我靠！你要吃果香喷喷？那个150，来，来，150，给我。